明天呢就是五月初五端午节了，这个之前也给大家讲过，这个端午节叫归宁日啊，这传统的用词是个宁啊，就是入皇宁的这个宁，安宁的宁。归宁日呢就是真正的以前古代的时候，因为是全民所有的人都是修炼者，因为他们都知道自己地球只不过是我们的一个暂时的一个旅馆，是一个中间经过的一个地方，说是这不是我们真正的家园。真正的家园呢，这个我们人类是来自于这个光明天的，那么所有的众生呢，真正的家园都来自于长吉光图，都是如来化现的，观音化现的。说是传统呢，那么认定在这个五五归真，五是一个中间，就是五行都全，然后归于中央，这个黄土，从黄土得真土，然后回到自己的这个如来地，回到自己的这个真正的安宁处，说是叫入皇宁啊，叫归宁日。归宁日呢就是回家的日子，所以这是这个节日真正的一个意义。那么对于这一天呢，诸神啊，那么他们都是在反省，那么认知找寻自己的这个真正的家。那么特别是天龙八部里面的龙祖呢，那么在这一天都上升，那叫龙生日啊。那么这一天是十分重要的一天，那么也是帮助所有的众生觉醒的一天。说我们明天中午五月初五呢，在很多地方呢都举行这个火供啊，很多呢因为都在上班，所以是那么在很多的这个上班的地方或者是住家的地方呢都举行一些小火供。小火供里面呢那么主要的是来通过这个火供啊那么利用午时，这个正午时这个时间，那么来这个用这把火来引导众生真正的回到自己内在的那个真的故土里面，真的如来地那么叫心中心的地方。所以是对于我们这些修炼者来讲，这一天是很重要的。那么我们现在已经都开启了，世界上各国都基本上都上班了，就是中午这个时间大家利用午餐最好呢诵诵黄庭经，或者是通过止观法安置在自己的黄庭，念佛号，念阿弥陀佛的佛号，或者念药师佛的佛号，或者是大悲观世音的佛号等等，那么就是包括弥勒菩萨的这个佛号都是可以修炼的。那么这个对我们这个开启一个新的世界，一个新的形成，那么这个是有很大的帮助的。那么这一天我们也是还会继续供一些这个天龙八部的这个龙药来供养诸神我们从初一开始到现在一直在点灯在供诸神，说是效果特别的殊胜整个法界都是愉悦的，都是欢喜的那么很多呢这个参与的老学员也都体验到了，好像什么事都安排好了，开始顺顺利利的那这个之前给大家讲，一定要重视来自法界的外身这些众生给予我们的这些帮助所以是我们一致他们都默默无闻的在眼睛看不到的影坛世界帮助我们，但是我们没有真正的感恩他们。所以我们借助龙生日，借着归宁日，那么我们这个来对他们进行一次供养所以是我们建议在五月初五的中午呢供养诸神的这个火供这个翻祭火供的
用来烧化的供诸神的这个礼包这个让大家去化掉然后真正的在这个时刻供养龙天供养天龙八部供养所有的神明界甚至那么还有这个天龙八部的这个龙药这个药香也是很好的这个供应物。那么因为药香目前还在台湾，所以我们是安排在台湾的这个工作人员替大家烧所以是还有供这个这个天龙八部药香，还有诸神这个献礼的这个礼包的所以大家抓紧时间最后一刻向工作人员这个订购。你自己在上班没有办法化，工作人员可以帮你替你们化掉这个功德回向都是给你们。好，再一次对大家这个五月初一参加法会还有这几天对所有神明的供养表示真诚的感谢，祝大家这个心想事成，所愿心灵满足。